这是我第一次到垦丁。现在是凌晨的4点钟，我们要出发去垦丁拍我们的比基尼系列。可以的哈。可以，谢谢。有，好好看，好赞。OK， 这个可以换。摄影师讲我很赞，今天要赶快，超多衣服了，在垦丁这里。等下那边。好，往这边了，往这边了。就是腿跟树干平行。像我这边。这样这边可以分。然后我们到那边。直接跳起来，不用不用，可以吗？可以。我有练核心。有完全感觉到核心比我好。转另外一边，好。我可以有一点这样子后躺，这样子。很好，很好。再看一下，太阳来了。哇，太好看了。好看，好看。拍摄进展顺利，现在我们要去喂猫。
喵。钓鱼成功。这里因为你帮我那个毛该超凶了，然后我就喂它，然后它的爪就这样。一口谢谢。谢谢，辛苦啦，白沙滩白沙湾。现在我们就要转场去白沙湾。超美的那边，带你们去看一下海浪。今天的浪还蛮大的，这是我第一次到垦丁。对，比较自。好，再一次好不好？哎，超好。好，再跑上来一次。好，再往下跑。OK， 谢谢。那你就舒服的看海滩。It's a wrap！笑得太开心了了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终于结束了台湾的写真取景，这是我第2次来台湾。对比起第1次的走马看花，这次呢就多了更多的时间，可以去体验到当地的生活，去了很多不同的地方，看了很多的美景，当然也吃了很多台湾的美食。要谢谢台湾的团队，也要谢谢 Easy Outback 的鼎力赞助，没有你的话呢，这次企划不会那么顺利的完成。也要谢谢支持我的每一位观众，让我顺利完成这次的台湾拍摄。